最近的话，我们收到很多这个车主留言，说是底盘啊或者车身不同程度的抖动异响。这个车的话是在过减速带或者是一些颠簸路面的时候，它就咯噔咯噔的异响。来，你们听一下。这种响声的话，一般就是这个吊杆球头啊，或者是支臂球头胶套损坏啊。然后就是这个车子高速行驶的时候，车身共振异响，嗡嗡嗡的。速度越快的话，这个响声伴随着越大。这种多半就是这个轴承坏了。好，开始。好，可以喽。一般我们车辆这种嗡嗡行驶，特别是随着你车速越快，嗡嗡声越大的话，多半就是这个轴承问题。还有就是这个车辆在行驶过程中出现这个抖动或者跳动。你们看这个轮胎胎面已经严重失严变形，都跳舞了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钢圈没有损伤的话，更换轮胎即可。还有就是这个车经常跑工地没有手刹也不方便，什么原因导致？你们看。这个拉线都不知道当了多少年了，哪来的手刹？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对这几个问题进行一个维修。但是在维修以前，我一定要先干一个事情。这上面这些泥巴糊的，我看着太难受了，也不知道你们看着有没有这种感觉。不把它搞下来，我这个车都修不了了。是犄角角都被这个泥巴塞满了，这是攒了多少年了？现在舒服多了，把这个搞了，这个是不是叫强迫症？刚才我们说这个高速嗡嗡异响，它就是这个轮心轴承导致的，听，嗡嗡嗡的异响。现在我们只需要把这个轴承更换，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。虽然这个轴承属于一个易损件，但是我们在平时用车过程中注意一点。像那个涉水深度达到一定的深度的，我们尽量不要把车开进去。还有就是那种起伏路较大的，我们还是尽量开慢一点。这样的话，这个轴承也没有那么容易坏。刚刚我们说到过减速带或者颠簸路面刚当的异响，它就是因为这个球头的话，严重磨损，已经损坏了。还有这个胶套也是过度磨损，已经有很大的间隙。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只需要更换这个吊杆球头，还有这个胶套，这个问题即可解决。如果你们的车辆还有其他什么异响的话，我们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一下。